捕食海里的藻类为生。走，兄弟们，咱再上前面看一看。这个小海螺呢，哎呀，真是大自然给人类的恩赐啊！你看它像不像一个小草帽一样啊？就像农民伯伯头上戴的那个草帽一样啊。什么呀？那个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啊。草帽螺呢是非常象形的一款海螺，就像一个倒圆锥形，又像一个正圆锥形。贝壳的底部呢也是成为圆锥形的一个贝壳。表面为棕色，布满了很多巧克力色的环带，螺塔呢非常的低，就像一个小草帽一样，所以它有一个很象形的名字，叫做草帽螺，也是非常漂亮的一款小型螺类。走，兄弟们，咱继续。